修止念到定念。大家知道，我们徒弟当中现在有很多的事情，周先生的事情实际上牵动着大家每一个人的心。师父今天在徒弟课上给大家稍微讲几句，因为每个人他是有命的，如果他的命该到劫的时候，一般的很难转过来，就是在转的时候也还会有反复。首先大家要知道这个人得的是什么病，如果得的是细胞的病，按照医学上来讲，细胞的病可能就像癌细胞类的。癌细胞并不是说它在哪里你就可以把它去除掉的，如果癌细胞长在你的肝上，你把肝拿掉，如果长在肺上，你把肺拿掉，像这种是解决不了问题的，因为细胞它是在活动的，大家听得懂吗？另外从玄学上来讲就是灵性病，一个孽障到来的时候，实际上它是灵性激活了，也是一个劫，让他走就走了。上一次师父给他俩说了很多，后来他们两个都很开心的，周先生精神也很好了，一直忙来忙去的，开心得不得了。师父给他讲了两个月当中要他求求菩萨保佑保佑他，他自己多念经多念小房子，因为这种事情很简单。结果这老先生昨天去看病，他又变了，他约好后天去动手术。我昨天也是难过了一天，因为我能看得到，如果他去动手术的话，对他是非常危险的。为什么呢？首先，大家想象一下，他的肠子已经割掉2尺了，接下来胃再拿掉3/4，你说他接下来怎么活呢？而且他这种身体在家里，他太太受得了受不了，这些也是事实。所以师父求菩萨保佑，希望今天能再把他说回来。你们知道吗？昨天周先生打电话的时候是有气无力的，就这几天已经把周太太折腾得不像样子了。周太太说再过几天他还没有走，他已经进医院了。而周先生一星期下来瘦了20斤。周先生今天到师父办公室里来，看见师父一直在笑，一直在笑。师父在笑什么呢？笑周先生不听师父话，吃苦在眼前。其实师父是用气场一直在笑，结果他想通了。他说他一看见师父他就开心。过了一会儿周太太走进来告诉师父说忘记告诉师父了，师父在帮周先生求观世音菩萨时他看见弥勒佛了。他说师父刚才笑的声音跟弥勒佛的笑声一模一样，因为他昨天晚上梦里听见弥勒佛的笑声了。这位周太太每次跟师父拜佛菩萨的时候都能看见菩萨，而且和师父看见的一模一样，师父说他开天眼了。而且今天在拜佛的时候也有一位同修看见弥勒佛了，他还觉得奇怪，弥勒佛怎么来了。师父告诉你们已经有菩萨在救周先生了。周先生今天总算想通了，他只要一想通马上浑身是劲儿，精神马上好了。想想看，一个人的肠子一个人的胃都是很重要的，如果器官少一样就不成人样了，就是想救也很难救的。实际上像他这种癌细胞今天可以有，明天可以没有，要靠他自己好好念经好好调养的。师父准备过几天陪他去看一个中医，我去跟这个中医讲，今天他开心得不得了，今晚心总算定下来了，周太太也开心了。能救他的实际上是菩萨，菩萨能救我们。今天周先生不单单是救了自己，也是救了你的太太，你活着也要为你的太太想一想，
你就这么半条命，动完手术之后，你在家里不把老太太折腾死呀，站也站不起来，路也不能走，每天就吃这么一点点，现在肚子还没有怎么样呢，已经三四个窟窿扎上去了，这几天把他折腾的饭都吃不下去，你想想看，他还能活得了吗？没有信心，讲到底就是对观世音菩萨没有信心。你要好好念经，师父今天救他了，他马上有精神了。刚刚端水从门口进来，有小朋友看见他把门用脚砰的一踢，把门打开了，到这里来马上精神就来了。在家里问问周太太看，像死人一样，哎呦，我不行了，我不能上课去了，连话都讲不响了。要记住是谁在救你，好好谢谢观世音菩萨。你给我记住，你不是小孩子了，不能老变的，如果变就是有魔来阻挡你，不让你跟师父接触，不让你到观音堂来。你今天能够来，你就有救了。多少人都能救，连肝癌都能好了，你就不能好了？你脑子要想想好，你不能老让师父这么累的。那天晚上给你用了多少气场啊，就你这个样子，你知道师父昨天一天有多难过吗？难过了半天，把佛菩萨请来了给你看病。你刚刚在拜佛菩萨的时候，菩萨来了，你知道吗？另一个同修都感觉到了，看见观世音菩萨给你治病啊。我告诉你，你对不起观世音菩萨，你这种徒弟很差劲的。如果照师父在人间的40%肉身，我要都不要你了，还救你的老命。你们可以问问他，今天看见师父是什么感觉，他现在看见师父就开心呀。要好好修啊，师父是为你们好，听不懂啊？很多人都不知道，师父这种性格，救人是救的，讲归讲，说归说，说完了之后一直在给他求。你们要多理解师父，要多懂一点道理，要知道师父在用什么救你们。师父今天很开心，能救两条命。周先生的事情你们难过吗？都难过啊，大家都是师父的弟子，这种慈悲的心一定要有啊。师父告诉大家，你们要好好修心，你们每一位弟子的事情师父一直都在关心，哪一个不关心啊？你们都知道那位刘先生，人家肝癌念经念好了，你们要懂，要明白，学佛要有信心的，没有信愿行不行。如果对观世音菩萨没有信心，就是没有修好。师父告诉大家，为了周先生的事情，师父很难过。我今天感叹了很多人间的事情，师父就用天上的智慧来分析人间的事情，看看你们在人间都在干什么，都不知道自己活在世间在做些什么。师父先给大家讲一些佛法修行，很多人以为修行就是到寺庙里去拜拜佛念念经，实际上到庙里去拜拜佛念念经只不过是一个闻。大家知道闻吗？就是闻道、耳闻、鼻闻等。到庙里去拜拜佛念念经，犹如闻到了佛法，但这只不过是学佛的开始。我们学佛要在分辨上，就是分辨是非，要思考，要用智慧去分辨我们现在学的东西是好还是坏。如果一个人单单跑到庙里去就知道念经烧香拜佛，实际上这个人只不过是闻到了佛法，而不算是修心，听得懂吗？那怎么样修心呢？修心的人首先要学会分辨人世间的善恶，要用脑子思考，要用智慧去分辨，去思考
人世间的事情，哪些是如理如法？想一想，如果菩萨的这个理论，我这样做对不对？要用佛法的理论去分析研究，你才能真正明白其中的道理。当一个人能够分析佛理，理解佛理的时候，实际上这个时候才叫开始修心，听得懂吗？我们必须停止所有一切人间的思维。我们学佛，有时候要把人间的思维去除掉。人间的思维是什么？就是看到了假象，认为是真相。明明这个事情是假象。举个简单例子，今天周先生的事情，你现在癌细胞查出来是个假象，因为就像一个人有热度一样，你今天可以坏，明天可以好，这是一个假象。那么真相是什么呢？我现在年纪大了，我要吃素，我要吃得干净，我身体要保持一定的素质。我这些癌细胞来了，我应该怎么样调整自己的心态？因为细胞是根据人的感情变化的。当一个人的精神受不住这些压力的时候，他的细胞会转换。这个就是叫学佛要懂佛理，要懂得这个佛理。你今天看到了这个假象，以为是真相，就觉得自己的命要没了，我要死了。你看看你前几天在家里哭的就像明天要死掉一样，你把老婆也折腾成这个样子，你不就是因为假象迷惑了你的眼睛吗？多少生癌症的人，人家怎么挺过来了啦？因为假象可以转为真，你用真相去明白它，你就不认为它是一个真相了，听得懂吗？师父给你们讲的就是告诉你们，看人间所有的事情都是假象。比如今天结婚了，过几天又离婚了，是不是假象啊？现在吃饱了，一会儿又饿了，是不是假象啊？年轻的时候漂亮吗？到了年纪大的时候老了，是不是假象啊？哪个东西是真的？真正懂得看到真相的人，那才叫学到佛理了。今天这个困难过去了，明天又来另一个困难了，有什么稀奇的？周先生上一次查出来生肠癌的时候，不就是师父帮你看好了吗？念经不是过来了？这次来了你就怕了？你要好好修养，你要相信观世音菩萨。你老婆都能看见观世音菩萨，你还这个样子，你真的是对不起观世音菩萨。你没有出息，一个跟着师父学佛这么多年的人，连这么一点信心都没有，真的没有出息啊，怕什么死呀？所以要记住，一定要把自己在人间的思维停掉，也就是说，不要去想这些人间的思维，因为这些思维都是暂时的、临时的。不开心的事情过了就过了，人间的思维哪个可以当真呢？过了不就过了？你们说对不对啊？你们年轻的时候哪一个没有碰到过一点事情呀？什么事情没碰过？我认识一个华侨去打高尔夫球，人家一个球打过来，打到他的眼睛上，整个眼珠子都出来了，眼睛就这么瞎掉了。你说打高尔夫球怎么会有这种事情呢？这就是该他倒霉。今天你周先生相信观世音菩萨，我不会死的，我就好好念经，就算慢慢的死的话也还有好几年可活。如果你精神上垮了之后，你的免疫系统连续出现毛病了，那很快就死了。对观世音菩萨要彻底的有信心，什么样的病都能看得好的。我告诉你们，这次对大家都是一个警惕，希望大家以后如果有恶病的时候要坚定信心，千万不要学周先生，明白了吗？
下面谈上课正题。当你们修到定出来的时候，那才能叫修得好。修心要修到定。什么叫定？就是能够定得住。如果定不住，就是你的修为还不够。你人间的思维太多了，没有用佛法、佛理来思维自己，所以定力就不够。当你修到定出来的时候，就是等于从止念到定念。只有停止自己的念头，才能把自己的念头定住。比如这个汽车在开，你先叫它停止，它才能停下来。先叫它止，就是刹车踩下去之后止住了，它才能停，定得下来。当我们人很烦恼的时候，很不开心的时候，首先要让自己把念头停掉。我不想了，这事情过去就过去了，没有问题了，我想通了。先止念，然后你这个念头才会定下来，你就不会烦恼了，不会生气了，不会恐惧了。听得懂吗？师父给大家讲的止念和定念是一种正确的修心。什么叫止念？因为当你没有人间的念头的时候，停止去想问题，你的心能定得下来，你才能越修越好。比如你碰到一个很困难的事情了，你很难过，对不对？那你先不去想它，不去想它之后，慢慢就不想它了。你天天想这个事情，你念头止不下来，接下来你的心就定不下来了。就像周先生这几天在家里天天在想，我要动手术了，我要动手术了，咔嚓一刀，打麻药怎么样？哎呀，肠子怎么样？会割一半还是割全部？如果把肠管拉出来，我以后怎么过？如果开了之后会不会扩散？你整天在想这些事情，你想想看，你这个念头这么多，你活得了吗？还没有动手术，吓都快吓死了。所以要记住，止念是真正定得住的时候，你连念头都不能有。也就是说，当你这个人真正定得住自己的时候，你连这种一点点的念头都不能有。举个简单的例子，今天我们不去想很多事情，我们活一天，我们就很开心一天，对不对？那么这样的话，你就不去想很悲痛的事情了，不去想过去小时候人家欺负你的事情，不去想你小时候那些很痛苦的事情。实际上，你把过去的事情全部停止，没有念头的话，你还会难过吗？小时候明明很不开心的事情，一想就不开心，你就不要去想它了。在生活当中，过去的事情我很难过，我就不想它，你不就过来了吗？当你什么都不去想的话，实际上就没有造这个因。不论是好的事情还是不好的事情，你都不去想它，随着时间就消失了，就没有了，对不对？师父有时想起很多事情也是很不开心。我现在又想起周先生在五六年前跑到我办公室来那副样子，我想起了就很恨。你要师父想起呢，还是让师父不要想起呢？就是这个样子，拿着一张纸，卢台长啊，你救救我，我的话都讲不清楚，指着那张有关身体情况的检查单，我这个地方哦。师父救了你，帮你活了这么多年了，对不对呀？要记住，吃一堑，长一智，做事做人要为人家想，很好的慈悲心得到很好的报应。如果你脑子里想，我要让老婆好一些，我情愿自己慢慢的吃一点中药，而且还有师父传授的三大法宝，念经、放生、许愿，
你天天在电话里都会给人家讲，碰到自己的时候怎么就不会用了呢？师父给大家讲，连一个念头都不要有，就是说我小时候有很多不开心的事，连这些念头都不要有。比如你想起小时候你老爸打你，你一天到晚想到这个事情，你就会产生很多嗔恨感，你就会对世界上很多事情很恨。老爸打了就打了，打了帮你消孽障啊，打完了你消掉了，留下的就是善缘了。过去的事情念头都不要有，过去了永远就成为过去了。在人间就是这样，很多事情过去了就没了。所以最可怜的人就是永远把自己过去的好的时候放在心里，过去我怎么样怎么样，永远沉醉在过去当中。实际上这个人更痛苦。比如想想自己年轻的时候，小的时候很开心的，结婚的时候也很开心的，为什么日子过得越来越不开心了？这个脸笑都笑不出来了。所以真正的定是心无挂碍，要无挂碍故，听得懂吗？不要有任何想法，一定不能有任何想法，心中要无私，天地宽。我们不要有挂碍，我们不能有挂碍。如果我们不去想了，实际上我们就是离开了挂碍。如果我们去想了，实际上我们就有挂碍了，明白吗？如果连想的念头都没有的话，你念的经文已经被化成一种神秘的力量，进入了你的八十田中。这些全是观世音菩萨告诉师父的东西，精彩啊！就像现在年轻人说的，叫经典啊。经典在什么地方呢？告诉你们，连念头都没有，念经什么事情都不想了，就变成无挂碍故。比方说我念大悲咒念心经，我连念经的念头都没有，脑子里已经念到念念无念了，就是念经像没有念一样了，脑子里全是经文了，不感觉到自己在念经了。这个时候你念的经文会化成一种神秘的力量，神秘的力量实际上就是你念的经很多了，多的已经跟菩萨一样了，经文已经进入到了你的八十田中了，已经在你的意识当中了。就像有些人为什么做梦被鬼追的时候，他会在梦中自然的就念经了，一念经马上醒过来了。为什么有些人在梦中被鬼追的时候他就想不起来念经呢？听得懂吗？这种神秘的力量进入了你的八十田中，犹如我们做梦的时候一样。如果我们自己念经念到后来，自己嘴巴都不动，念头都没有，那这个人真的是念念无念了。举个简单的例子，如果你是搞会计的，师父告诉你现在有八张票，一张票是多少钱，合计是多少，你脑子里马上就得出总数，根本用不着去背乘法口诀的，像小孩子做算术一样，听得懂吗？我们念经念到最后自然的就出来了。比方说你一碰到困难的时候，啪，大悲咒出来了，一碰到智慧不开的时候，啪，心经出来了。举个简单例子，就像武侠电影里面有功夫的人一样，如果你跟对方打的时候心想，哎呦，师父教过我的，我用第八招，可是对方三招都打过来了，你再用第八招来还击，想想看这时候来得及吗？头都被人家打破了，它完全是一种自然反应，等你这一招过来，他会用另一方法还击，如果对方一拳过来，你会用脚把它挡掉，那就是自然反应了，听得懂吗？不是在学的时候，而是在学完了之后，
已经在你的身体里了，在你的血液里面，所以念经念到后来完全在心里了，那个时候你才是真正的拥有了它。念经要念到你真正的拥有了它，你才能念得好。你们现在还想到我要念经，那就不是你的经文，因为你要念经这个东西是外面的，不是你的。我要去吃饭，饭就在人家饭店里，听得懂吗？招数已经到了你的身上了，只要人家出什么招，你就出什么招应对，那个时候是很自然的动作，那才叫熟能生巧。而这个巧是不用你想的就出来了，是在你身上的自然体现。我们念经就要念到这种程度，这个人才能成功。